我们都是大叔控，闫妮赞张嘉译性感。都说赶流行赶时髦是年轻人的事儿，不过也不一定，人家比比能是大叔控，年过四十的佟掌柜闫妮这回也被大叔的魅力给收服了。这位大叔就是张嘉译。在电视剧《一仆二主》里，两个人合作了一把，也许是因为都是陕西人的缘故，两个人在拍戏的时候也比其他人多了一份默契。谈起老乡张嘉译，闫妮禁不住赞美之词，不仅赞其走路姿势性感，更是直言就喜欢张嘉译这种大叔型的男人。大叔型的吗？大叔，我们生活中关系很好的嘛，啊，就是会喜，当然会喜欢了。他走路那个姿态挺性感的，就特别符合陕西人，看比较懒散，但是又比较真诚，那是那样的一种状态，就是说他还就具有陕西人的那种气质的感觉。乐翻天综合报道。